好，现在进入刘备最后一轮垂死挣扎的阶段，看看他能否做什么事情。哇，他交了一张顺手牵羊，难道能打出伤害出来吗？哇，他出杀了，他杀中了。我有桃啊，有什么用啊？开玩笑，不要在意啊，刘备。随着这个陆神的一波无懈可击啊，超神发挥，我两刀杀就带走了刘备。